此次共6台 LG 500 Pro 和2台 LG 600 Fan。在出货前，我们始终秉持着严谨负责的态度，对每一台设备都进行了细致的调试，确保每台设备在出货时都处于最佳运行状态。依然是进行层层的包裹，保证安全送达哟。如果您对冷光机感兴趣，想了解，或者在型号选择上存在疑问，欢迎随时向我们咨询。选择好礼，我们将为您提供高品质的产品与服务，助力您与世界先进水平接轨。记得点赞关注哦。